注意看，一只狗狗被卡在狭小的空间里不能动弹，眼神充满了惊慌，只能无助地哀叫着。老哥的儿子在洗澡的时候，突然听见墙里传出狗叫声，这突然的声响把老哥的儿子吓得不轻。墙里怎么会传出狗叫声呢？这让老哥也匪夷所思，只能拆除卫生间的排风扇查看。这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。只见在横七竖八的管道下面居然卡着一只宠物狗，被压在管道下面不能动弹。更加让人触目惊心的是，在狭小空间的另一端居然躺着一只死去的狗狗，不知道已经死去了多久。看到这一幕，老哥心情激动的忍不住爆粗口，不想喂养也不能扔在这里啊，简直不是人干的事。但冷静下来一想，被困住狗狗所处的位置在2栋楼之间的缝隙中，四周都是坚硬的水泥墙，根本不可能把狗扔进来，狗狗更加不可能自己跑进来被困住。思来想去，觉得只有一种可能，这2只宠物狗是从楼顶掉下来的。不管什么原因，现在都不是该考虑的时候。眼下最重要的是把活着的狗狗先营救上来。通风口的开口实在太狭窄，操作空间有限，只能用绳子一点点地套住狗狗的四肢，然后慢慢地拖拽上来。想法虽然可行，但是实施起来却不容易。在一遍遍不气馁的尝试下，经过7个小时的努力，终于用绳子把活着的狗狗拖拽了上来。看见老哥从通风口把狗狗拖拽上来的那一刻，让人忍不住发自内心的高兴。尊重每一个生命，并为此做出努力，这才是真正的纯爷们儿。不知道被困了多久的狗狗，此时也不停地摇晃着尾巴，仰着脑袋贴近救助自己的恩人表示感谢。父母是孩子最好的老师，善良也是可以传递的。父母的善举会被孩子看在眼里，为孩子埋下一颗善良的种子。其实老哥和孩子早就想喂养一只宠物，奈何妻子担心耽误孩子的学业，一直不同意。刚好这只天降狗狗的突然出现，让老哥的妻子再也找不到任何借口反对，并为狗狗取了一个新的名字，叫小粽子。随后的日子里，老哥一家的生活因为有了小粽子的加入，开始发生了改变。用老哥的话来说，原来下班只知道喝酒打游戏，和妻子说不上几句话。但是生活中有了小粽子的加入后，下班就带着狗狗出门遛弯，和妻子也有了更多关于如何喂养宠物的话题，孩子也有了属于自己的宠物，真是皆大欢喜的好事。似乎一切都在向好的方向发展，您的善良总会有意想不到的美好收获。